大开眼界，纽西兰动感游程，海达旅运诚意向你推荐。无尽潜能，创意表现，演艺光芒耀眼前，数明日新星，还看今朝。电视制作专业训练中心第七期艺员班现已接受报名，报名表格可在下列地点索取。明珠台今晚八点半登陆诺曼帝回顾，九点半双星影画阿洛舒华、新力家、龙兴鼠弟。啊，嘉玲啊，我想问一下咧，点为之靓咧？靓得嚟要有智慧啦。哇，咁唔知佢哋又靓成点咧？我是说进入香港小姐决赛的十二位佳丽啊，看看是不是花多眼乱呢？嘉玲啊，你看好哪个啊？这个啊，不过这个也挺好噃。哎呀，真的太难揀了。方华小姐方玲二十二岁，身高五尺三寸半，体重101磅。五尺七寸，体重114磅。日月收睇今晚八点正的1994年度香港小姐竞选决赛，睇下啲评判点样拣咧。哈，做美人做靓女真系几好过。系啊，天下都不知几多英雄好汉难过美人关。就算连西楚霸王都系因为一个虞姬啊，搞到江山都冇埋啊。唔信，今晚睇下10:35《西楚霸王》制作特辑啦，到时就等吕良伟、关之琳同埋巩俐话俾你知啦。嘉丽啊，你同啲兄弟姊妹嘅感情好唔好啊？哦，几好噶，点解咁问嘅？咁唔知有冇佢哋咁好咧？阿洛舒华、新力嘉同迪华道呢对龙兄鼠弟嘅感情都不知几咁好啊！睇下今晚明珠台九点半双星影画之龙兄鼠弟，就知道我冇作大啦。I have rode halfway across the world. No wrong. 呢套戏仲会有英语、粤语选择添噶噃。冇错啦，不过睇好戏之前，不如先嚟收睇杏长集啦。拜拜。大卡士大製作，有咁多大場面唔睇都唔得啦。